下面呢，我们看第三章第四节。第三章第四节啊，首先呢，请大家翻一翻，有几页，书就写页半，考几分呢？一到两个单选，一个多选。一到两个单选题，一个多选题，三分到四分。页半，三分到四分。内容少，分值高，关键是这一节出题的套路还特别清晰，就什么地方出题怎么出题考啊，特别清楚。所以说，当然也是要求同志们不能轻易丢分的章节啊。好，首先呢，我们来看啊，进度控制的组织措施。进度控制的组织措施啊，同志们，那么书上呢写了半页篇幅，主要题型就是措施的判断啊。我们整个第三章第四节啊，同志们，主要题型就一个，就是考措施的判断。问大家，什么是组织措施？人、分工、流程，这是基本的判断标准，这必须得会啊，同志们，这是我们第几次重复了？这已经是第四次重复了啊。人、分工、流程属于组织，对吧？我们第四次重复了。好，这个判断标准你必须得会啊。另外呢，注意一个细节，哪个细节呢？就是我们这个组织措施这个必要的下啊，第三责任段应该编制进度控制的流程。流程呢，他举了两个例子，打上勾，一定要特别注意一下。人分工流程属于组织措施，这很简单，对吧？但有时候他考试试题啊，他不直接说流程，他考了两个例子啊，所以咱也得会。第二个例子啊，各种程序属于流程。各种程序属于流程，这很好理解，对吧？啊，所以关键是第一个例子，一定要特别注意。为什么？它很怪啊！定义项目进度计划系统的组成，定义进度计划系统的组成，这属于流程，很怪异，所以说很喜欢考。啊，流程这两个例子要去会，组织措施的判断标准必须得会。这组织措施的判断，啊。那么这个地方啊，主要题型是措施的判断，对吧？但是呢，对于组织措施来讲啊，同志们，对于组织措施来说，还有两个细节和措施的判断没关系，但也可以考啊。因为我们整个第三章第四节性价比太高了，所以说啊，我们一个都不能放过。我们一起来看一看啊，组织措施这个必要题下第二自然段第一行，进度控制的主要环节包括。进度目标的分析论证，编制进度计划，定期跟踪进度计划执行情况，采取纠偏措施以及调整计划。啊，这些工作任务啊，应该在任务分工表和管理职能分工表中标示落实，对吧？分工嘛，这是组织措施，这没问题，对吧？那么这个细节啊，进度控制的主要环节可以考多选题。这和措施的判断没关系，但也可以考，对吧？但这个内容啊，同志们，我们第三章第一节刚开始时候就讲过，说项目进度控制三个环节，目标的分析论证，编制进度计划，进度计划的跟踪检查调整，大家还记得不？这里啊，只不过是把这个第三个环节，进度计划的跟踪检查调整给拆开了，实际上内容是一样的，对吧？这实际上属于第二次重复，但是可以考多选题，我们也要求同志们注意一下吧。啊，好，下面呢还有一个细节，就是我们147页中间这个双括号的1234啊，就是进度控制的组织会议啊，它进度控制的会议的组织设计啊，进度控制会议的组织设计涉及四个方面的内容啊，进度控制会议的组织设计啊，哪四个方面的内容呢？会议的类型，会议的主持人，对吧？会议的召开时间，还有呢各类会议文件的整理分发确认，这是进度控制会议的组织设计，这么四条考过一次多选题，2014年考了多选题啊。我们讲了这一节性价比太高了，所以说这个知识点我们也不能放过，你也要注意一下。
下列建设工程项目进度计划的控制措施中属于组织措施的是什么？是组织措施 人、分工、流程，对吧？ A 分析影响进度的风险，等一下我们会讲到，这应该属于管理措施啊。B 定义进度计划系统的组成，哎，我问你们是不是显得很怪呀，对吧？这是流程举的一个例子，对吧？这就是流程书上举的一个例子，他不直接说流程，直接说流程太简单了，对吧？他考这个例子，定义进度计划系统的组成，这属于流程，属于组织措施，答案选 B。 C 树立动态控制的观念，这和管理的理念有关，属于管理措施，等一下会讲到啊。D 编制资源需求计划，等一下会讲到，这应该属于经济措施啊。说答案选 B。 好，再看个例子，项目进度控制的主要环节包括目标的分析论证、编制进度计划，然后呢是进度计划的跟踪检查和调整，对吧？所以答案选 ACD。 再看个例子，项目进度控制时，进度控制会议的组织设计，进度控制会议的组织设计的内容有会议的类型、主持人、时间、文件的整理和分发，对吧？答案选 BCD。 我就问他们 A 会议的流程为什么错，会议的流程为什么错误啊？为啥错误？理由就四个字，哪四个字？书上没写。特别不严谨的一道试题，就我说的啊，有些人出题他就认为啊，只要书上没写到的我就认为是错误的，那这你就拿他真没办法，什么常识逻辑我都不顾，对吧？你要说啊，反正考试就考这本书嘛，说书上怎么，只要书上写的我就认为是正确的，这我也不反对，对吧？但是你要是认为只要书上没写到的都是错误的，这个怎么说呢，不是特别的合理啊，不是特别的合理，对吧？所以说应该是个不是特别严谨的事情啊。但是进度控制会议的组织设计啊，这么四条啊，咱们还是得注意一下，对吧？就是因为我们这一节性价比很高啊。下面呢我们看进度控制的管理措施。首先呢我们看管理措施啊，这个 B2 下第一行，管理措施啊涉及管理的思想、方法、手段、承包包模式、合同管理、风险管理。给大家说一下，这是关于管理措施最完整的一个总结。我们前面第一章啊，我们给大家讲管理措施啊，我就讲管理方法、管理手段，对吧？这是关于管理措施最完整的一个总结，涉及管理的什么？思想、方法、手段、承包包模式、合同管理、风险管理，都属于管理措施。这句话咱得会啊。好，除了这句话之外，对于管理措施，我要求同志们注意三个例子。哪三个例子呢？首先啊，这个147页倒数第三段第一行，147页啊倒数第三段第一行，书上写很长的一段文字。我要求同志们把这四个字打成罗生号，哪四个字？网络计划啊，把这四个字打成罗生号就可以了。我问同志们，我利用网络计划的方法来编制计划啊，我用网络计划的方法调整计划，这属于什么措施啊？管理措施，对吧？这个没难度，但是喜欢考啊，所以你注意一下。这是第一个需要注意的例子啊。第二个需要注意的例子，147页倒数第三行，147啊倒数第三行有个什么呢？有个物资的采购模式，也很喜欢考。物资采购模式的选择属于什么措施啊？管理措施啊，它和承发包模式有关系，对吧？它和发包模式、承发包模式有关系，这属于管理措施。第二个例子啊，第三个例子呢148页上面有个12345下面这段第一行，重视信息技术在进度控制的应用，使用信息技术属于什么措施？使用信息技术是不是技术措施？不是，我们前面早就强调过，在管理这门课讲的这个技术只能是设计技术、施工技术，不是别的乱七八糟的技术，对吧？使用信息技术属于管理措施，第一章就强调过，对吧？这地方呢要求同志们注意什么呢？注意括号里这个例子，什么软件啊、局域网啊、互联网啊、数据处理设备啊，这个例子，对吧？你比如说我利用互联网控制进度，我利用互联网控制进度什么措施？是不是技术措施？不是啊，
管理措施，对吧？好，这三个例子请特别注意一下。那么管理措施呢，这里啊主要是考措施的判断，对吧？但是有一个细节和措施的判断没关系，但也可以考多选题，我们一二就同学们都会。哪个细节呢？就是我们147页最下面这个双括号的123啊，就是项目进度控制在管理观念方面存在的问题啊。项目进度控制啊，在管理观念方面存在哪些问题呢？缺乏进度计划系统的观念，缺乏动态控制的观念，缺乏多方案比较和选优的观念。这是我们书上啊双括123的三段，三个破折号前面的，你标记上。考过两次多选题，2005年考一次，2011年考一次，隔了快10年了，对吧？咱得会啊，我们得会。看例子，为了实现进度目标，应选择合理的合同结构，避免过多的合同界面对工程的影响，这属于什么措施啊？选择合理的合同结构，什么措施？和管理的思想、方法、手段、惩罚包模式、合同管理、风险管理有关的，都属于管理措施，对吧？答案选 D。 再看个例子，下列进度控制的措施中属于管理措施的是啥？是管理措施，管理的思想、方法、手段、惩罚包模式、合同管理、风险管理都属于管理措施，对吧？ A， 采用网络计划的方法，采用网络计划的方法实现科学化。网络计划什么措施啊？管理措施，对吧？一种管理方法嘛啊。B， 明确进度控制，管理职能分工。分工什么措施？明确分工，人分工流程组织措施，对吧？ C， 选择合理的物资采购模式。物资采购模式我们刚才讲了，和惩罚包模式有关系，它应该属于管理措施，对吧？ D， 编制资源需求计划，后面会讲到它属于经济措施啊。E， 重视信息技术在进度控制的应用，使用信息技术什么措施？管理措施，对吧？ ACE。 我们再看个例子，下列项目进度控制措施中属于管理措施的是，对吧？管理的思想、方法、手段、惩罚包模式、合同管理、风险管理都是管理措施，对吧？ A， 选择合同结构，和合同管理有关，对吧？ B， 分析工程风险，和风险管理有关，对吧？都是管理措施吗？ C， 建立管理组织体系，这肯定属于组织措施，对吧？ D， 确定物资采购模式，和惩罚包模式有关系，管理措施，对吧？ E， 明确管理职能。 E 这个选项呢，怎么说呢，写的有点狡猾啊。我们书上说啊，这些任务啊是要在工作任务分工表和管理职能分工表里面标示落实，对吧？他不写分工两个字，对吧？他也应该属于组织措施啊，组织措施。所以呢，我们这道题啊，正确答案选择 ABD。 为了顺利的实施进度控制，项目管理者应当强化什么的管理理念啊？我们教材上讲啊，同志们，进度控制在管理关键方面存在的问题，对吧？他说应该强化什么的理念，我们一起来看一看啊。 A， 与工方互利。 B， 系统方法。 C， 动态控制。我们讲的缺乏动态控制的观念，那我们要强调动态控制，对吧？缺乏多方案比较和选优的方面，那么我要强化多方案比选，对吧？ D， 以顾客作为关注焦点，这是质量控制的原则啊，这是我们质量管理的原则，对吧？答案选 C 和 E。 比较讨厌的就是这个 B 这个选项，系统方法啊。我们说是怎么说的，缺乏进度计划系统的观念，对吧？缺乏啊进度计划系统的观念。如果你写上进度计划系统 B， 我们就应该选上，对吧？所以说啊，答案应该选择 C 和 E。 下面呢，我们看进度控制的经济措施。经济措施嘛，判断标准很简单，和资金有关，对吧？好，我们看经济措施啊，这一资料的第一行，建设工程项目进度控制的经济措施涉及资金需求计划、资金供应条件和经济激励措施，是不是都和资金有关，对吧？好，另外呢还有个细节要注意，就这段第二行，为了确保进度目标的实现，应该编制与进度计划相适应的资源需求计划啊，编制资源需求计划，或者说资源进度计划，
这属于什么措施？经济措施。经济措施特别喜欢考的一个例子就是它，考了特别多次。二零年考了没有？考了。我们今年还要去会啊。啊，为什么？还可以考别的，用它作为干扰项目。这个例子必须得会啊。编制资源数据计划或者资源进度计划，它属于进度控制的什么措施？经济措施。一定要特别注意一下。看例子，下列措施中属于经济措施的有 A 编制网络计划管理措施，对吧？ B 编制资源数据计划经济措施。 C 分析影响进度的资源风险，也就是有资源，这是故意干扰你的。风险分析它应该属于管理措施，对吧？ D 采取激励措施，是不是和这个经济激励措施有关，对吧？和资金有关吗？ E 分析资金供应条件，和资金有关，对吧？答案选 BDE。 好，再看个例子，下列措施中属于经济措施的是 A 增加进度控制的岗位和人员，和人有关，组织措施，对吧？编制资源数据计划，经济措施，对吧？比较分析物资采购模式，管理措施，对吧？分析施工技术先进性、经济合理性，和技术有关，技术措施，对吧？答案选 B。 好，下面呢我们看技术措施。我们看这一资料的第一行啊，建设工程项目进度控制的技术措施涉及对实现进度目标有利的设计技术和施工技术的选用，关键就是这几个字啊，就是说在我们管理这门课讲的技术是什么技术啊？只能是设计技术、施工技术，对吧？不是别的乱七八糟的技术啊。设计技术偶尔涉及到，主要考的还是施工技术。谈考的施工技术有哪些？施工方案、方法、工艺、机械、材料，对吧？不仅得会，而且要特别熟练才行啊。看例子，下列进度控制措施中属于技术措施的是 A 优选施工方案，是不是施工技术，对吧？答案就选 A 吗？ B 确定计划的审批程序，各类程序属于流程，它属于组织措施，对吧？选择合理的合同结构，管理措施，对吧？选择发包模式，管理措施。好，下列进度控制措施中属于技术措施的是一个多选题啊，分析装备式混凝土结构和现浇混凝土结构对施工进度的影响。我问同志们，这是不是和我们施工技术有关，对吧？正确。哎，我问同学们，我们书上写的这个例子吗？没有啊，所以这事例很灵活呀，对吧？这不是你照书背的问题，对吧？它和我们施工技术有关啊。 A 正确。 B 采用网络计划技术优化工期，网络计划管理措施，对吧？ C 分析无粘结预立混凝土结构的技术风险，这就故意勾引你犯错误的啊！无粘结预立混凝土结构的这个技术风险啊 ，C 这个选项啊，我们压缩一下，就是分析风险，分析风险，风险管理什么措施？管理措施，对吧？管理措施。中间这一串，这都是修饰词，这都是地语，对吧？你浓缩一下，就是分析风险，管理措施。D。通过比较钢网架高空散装法和高空滑移法的优缺点，选择施工方案啊，前面的啰里啰嗦的甭管它，就是选择施工方案，什么措施？施工技术吗？对吧？ E 通过变更啊落地钢管脚手架为外爬式脚手架缩短工期，这是不是施工技术啊？对吧？答案选择A、D、E， 我们20年的考试题，20年的考试题啊。所以这个措施的判断呢，有时候可以考得很灵活，不考书中的例子，对吧？我们一定要掌握住判断的标准。好，正常情况下啊，这个措施的判断啊，同志们都是考某一类啊，下列哪些属于组织措施啊，哪些属于技术措施啊，经济措施啊什么的，对吧？他有时候啊，他为了增加试题难度，他也考可以考综合题啊。我们一起来看一下关于进度控制措施的说法，正确的有 A
对这工程项目进度啊，开展风险管理属于经济措施，风险管理管理措施，对吧？ B 个人计划的编制程序审批程序属于组织措施，程序属于流程吗？对吧，流程人分工流程组织措施，对吧？ B 进度控制会议的组织设计属于技术措施，这肯定不对啊，这应该属于组织措施，对吧？ D 进度控制的管理措施涉及管理的思想方法手段惩罚模式，对不对啊？正确，对吧？好， E 应用信息技术进行进度控制属于管理措施，对不对啊？正确，答案选 BDE， 对吧？就一道题要考好多措施的判断，当然也可以，不管怎么考啊，措施的判断咱必须得会，对吧？必须得会。第三章第四节还是那句话，你要是丢了分实在是太可惜了，绝对不能轻易的丢分啊。内容少，考得还特别清楚，对吧？丢分是不能被原谅的，是不能原谅的啊。好，整个第三章我们就给同学们讲完了啊。第三章啊，第三章呢还是那句话，第一节第二节第四节都是简单的文字性内容啊，内容少，分值高，考得还清晰，对吧？只要稍微花点时间看看就可以。有难度的是第三章第三节结网络，这你就得搞懂啊。所以第三章啊，给大家说一下啊，第三节你说会了，第三章拿分真的不难啊。第三章我再说一下，他现在都考到21-22分左右，对吧？只要你说啊，朱老师，第三章第三节我懂了，这21-22分里面啊，你拿个17-18分其实没多大难度的，